电影我只跟我喜欢的人看，我根本就不喜欢你，所以他们彼此喜欢。你为什么瞒着我？洛洛，我们聊。洛洛，你没事吧？坚持一下，你放我下来，我没事儿。你真没事？我装的，你骗我一次，我也骗你一次，扯平了。我好像喜欢上了叶晨的好兄弟齐木，不过比起他，洛洛你才是我心中永远的第一位。我心中的第一位也永远都是你。齐木今天的飞机你现在去应该还来得及。男主角本应该是我，现在我却成了传话筒。洛洛让我告诉你，都是因为他喜欢你，所以家里才会对你说谎的。你们俩一直都是双向暗恋。我还没跟你表白，你不能出事。你抱着我衣服干嘛？你不是被车撞了吗？我就是去帮忙的。你吓死我了！表白这种事，还是我先来吧。